对吧？你带我上去看一下吧。啊，他等一下警察等一下就来。啊，他说现在不能进，不能上去。啊，但是等一下。有围起来吗？他已经封锁，先封锁。要问一下警察，对你跟他讲。那个我现在跟你讲哈，因为它上面那个五楼那个，我怕到时候砸下来，如果到你们看到铁条，如果砸下来，如果砸到人的话，是我要赔。你们说不能让我进去，不是吗？对啊。对啊。现在里面要封起来啦。我跟你讲，现在情形是这个用下来，到时候是我要赔钱的。你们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你们说我不能进去啊，我跟你讲，如果掉下来，如果是砸到人，是你们要赔，还是要那个消防局赔？因为你们用一个条子给我，不是吗？是不是？那我现在我怕这个万一如果掉下来的话，是我要赔钱的。我现在已经赔不完了啦。你这什么条？怎么会有那些东西啊？就是因为那个啊。对啊，你因为那个爆出来啊。所以说他要去把那个铁条拿走，正确的要先会同警察去把它拿。对，破坏现场。对啊，他不能破，因为你那个正确。对，因为我这样直播是因为我怕说到时候如果说持有人通通要赔偿哦。对啊，因为他如果掉下来的话是我要赔所有人，对啊。所以你要会同他们。对啊，我要会同他们赔你们进去。对，这是才合情合理，对不对？他叫我说不能进去，怎么可能？那如果掉下来，到时候就死掉怎么办？是我包起来，对啊。所以他要先照相存证。啊，我开直播，我要存证，我要存证啊，对啊，保全我的安危啊，我会怕啊，对啊。500多啊。对啊，叫警察来都要处理啊，不然砸下来如果死掉怎么办？是我要赔钱呢，我要赔全部的人呢，对啊，我是房屋这个持有人呢，哦，这火灾现场对，我的是，对啊，到时候砸下来我就赔多，你看那边失火，我的房子。你们是？对，你们是什么单位？你们是电视的。哦，你好。可以问一下，他说，你说，没有，我在直播没关系啊，我在卡掉了。我先卡掉啊。OK。这是你的房子。那个记者来，我先满一下。